给大家添了麻烦，抱歉。2012年2月27日，东京证券交易所破产发布会现场，64岁的日本半导体教父站在镜头前，深深鞠了一躬。用了国家的钱，结果公司还是破产，浪费纳税人血汗钱的责任怎么算？日本还有没有必要生产通用内存了？现场记者一连串问题问过来，什么都没定下来的合作谈判被你们抢先写出来，给我们帮了倒忙。日本记者的水平已经明显下降了。这个男人道歉了，但他不认输，反击道。后来他在写的书《非情愿的战败》上说道，直到现在我都没有觉得这是一场经营失败，我至今仍然怀疑，也感到不服。他叫坂本信雄，日本最后一家本土内存厂商尔必达的社长。他拯救过日本内存行业，但尔必达还是走向了破产，因为内存行业根本就不是一场商业层面的竞争。尔必达这个名字源自希腊语，代表着希望。2002年11月，坂本信雄接到了尔必达董事会的电话，希望他能来担任社长。坂本思考了很久，他知道尔必达背后是 NEC、日立和三菱，是日本内存产业的最后希望，最终决定接下这个赌局。他觉得这可能是自己职业生涯的下一个高峰。他进来之后立下了3个目标：1年内扭亏为盈，2年内上市，4年内拿下全球内存市场15%的份额。但公司账户没多少流动资金，国内的银行也不敢贷款给他，因为在当时银行眼里，尔必达算不上什么优质投资标的。过往3年时间连续亏损，市场份额更是被三星不断蚕食，从15%跌到了4.1%。于是坂本信雄只好自己订了一张去美国的机票，亲自找到英特尔投资部门负责人。具体谈了什么，外界并不清楚，但最终他成功拿到了英特尔的入股和背书。有了这块招牌，日本国内融资重新打通，前后筹集约1700亿日元，全部砸进广岛工厂升级设备。第1个目标完成，上任不到1年，2003年，尔必达扭亏为盈，利润150亿日元。紧接着，第2个目标完成，2004年正式在东京证交所挂牌上市。但坂本并没有表现出太多的兴奋，因为这一年三星的营业利润率接近30%，而尔必达只有个位数。要理解这道差距为什么这么大，我们来看看三星是怎么起来的。1984年，三星刚推出第1代64K 内存，市场的价格就开始下跌了，从每片4美元暴跌到30美分。而在当时，三星的生产成本是每片1.3美元，卖1片亏1美元。日本厂商纷纷开始收缩，英特尔连续亏损6个季度后宣布退出内存行业，但三星却大行其道，在持续亏损的情况下继续加大投资。到1986年底，累计亏损3亿美元，股权资本全部亏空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普通企业已经彻底破产了。但三星在国家产业政策和财阀体系的扶持下，继续反周期豪赌。到了1987年，创始人李秉哲去世，直到那天，他也没能看到三星半导体盈利。但就在他去世后1年，1988年，市场转机出现，三星半导体不仅一举扭亏为盈。此前几年累计亏损的3亿美元，在1988年仅用了1年时间就全部赚了回来，并实现了数亿美元的净利润。三星在逆周期的赌命，熬死了大部分对手，也成功抢占了大量市场份额。这就是坂本面对的对手，一个用多年亏损把自己淬炼成型的对手，一个背后站着国家意志和财阀体系的对手。第3个目标，15%的份额，他需要找到一条不同的路。在 PC 内存这条赛道上，他打不过三星。尔必达的广岛工厂在体量上和三星根本不在同一个量级。2005年前后，他做出了判断，未来内存最大的增量不会再来自电脑，而是来自移动设备。于是，他开始把资源向移动内存倾斜。2006年，他飞去了台湾，与力晶半导体合作合资建厂，成立瑞晶电子，希望用台湾的产能补上尔必达规模不足的短板。这一步确实奏效了。2006年第4季度，尔必达首次超过美光，成为全球第4大内存供应商，市场份额达到11.1%。第3个目标，它正在逼近。2007年初，微软正式发布 Vista 系统，市场一度预期它会带动 PC 升级和内存需求增长，各大内存厂商因此纷纷大举扩产。然而 Vista 销量不及预期，大多数人觉得并不好用。这场行业误判导致了全球内存价格大幅下跌。到了2008年3月，作为行业老将的坂本信雄觉得市场差不多触底了，于是他制定了一个激进的扩产计划。未来3年内，
尔必达将持续扩产，目标是在2010年把三星从全球内存龙头的位置挤下去。但三星的扩张策略更加激进，他们将上一年利润的118%投入到产线扩张和技术升级。不同的是，三星真的开干了，但尔必达基本没有，因为全球金融危机全面爆发了，3季重锤接连砸向了坂本信雄和尔必达。第一季是需求，消费者和企业都不怎么买电脑和服务器了，内存价格继续下跌，从每片2.25美元一路跌到0.31美元。台湾的茂德、德国的奇梦达也相继倒下，整个行业进入寒冬。第二季是三星，危机期间，三星并没有收手，反而采取低于成本价销售内存的策略。坂本信雄后来在采访和法庭陈述中多次指控，这是一种掠夺性定价，目的就是耗死尔必达和海力士。但三星集团内部有交叉补贴的能力，尔必达没有，他可以用别的业务的钱填这个坑，熬死对手。第三季是日元。2008年到2012年，日元持续走强，尔必达的制造成本大多数以日元计价，收入却主要以美元结算，导致了成本膨胀，收入缩水。坂本信雄后来也多次公开批评日本政府的汇率政策，认为这是在用汇率杀死本国产业。三刀齐下，尔必达再次陷入巨额亏损。2009财年，公司亏损接近1800亿日元。这时候，日本政府再次出手，向尔必达提供了大约3亿美元的援助资金。坂本信雄得到了支持，尔必达也暂时续命。2011年，泰国发生特大洪水灾害，泰国当时是全球第2大硬盘生产国，这导致了内存需求继续下跌，价格跌得比成本价还要低。2011年4月至12月，尔必达累计亏损达到989亿日元。更糟的是，到2012年4月，公司还有约920亿日元的债券和贷款即将到期。尔必达再一次被逼到悬崖边，坂本信雄开始四处找钱，先后联系了日本政府和银行，希望申请第2轮紧急援助，但他们都认为尔必达已经回天乏术，拒绝放款。走投无路之下，坂本找到了美光，双方谈判持续了很久，合并方案其实已经基本敲定，最后只差收购价格了。可惜事情在临门一脚时发生了变故。2012年2月3日，美光 CEO 阿普尔顿在一次私人飞行事故中突然去世，谈判被迫搁置。24天后，2012年2月27日，尔必达正式申请破产保护，负债4480亿日元，成为战后日本制造业最大规模的破产事件。日本最后一家本土内存厂商就此倒下。1年后，美光用低价收购了尔必达，接手了它的核心资产和技术，也吃下了尔必达在移动端的巨大份额。尔必达的死不是一个孤立的商业失败事件，拉长时间轴来看，内存行业的40年就是一部残酷的淘汰史。1980年代，日本厂商集体围猎美国，包括英特尔在内，美国企业在这一轮竞争中大幅退出。1990年代到2000年代，三星在韩国政府全力护航下，对日本厂商展开持续围剿。NEC、日立、三菱的内存部门被迫整合成尔必达。2000年代到2010年代，三星凭借逆周期的激进投资，先后将欧洲的奇梦达、台湾多家厂商以及尔必达逐一淘汰出局。时至今日，全球内存行业已形成三星、SK 海力士、美光3家寡头格局。这3家企业已经超越普通商业竞争的范畴了。美光背后有美国的产业政策支持，而三星和 SK 海力士则是韩国通过2个大型财阀同时压住的战略布局。2023年到现在，随着 AI 大模型爆发，内存行业迎来超级上涨周期，这3家企业赚得盆满钵满。这就是寡头格局的本质。行情好的时候，他们吃掉大部分利润；行情差的时候，他们靠规模和国家资本把对手熬死。尔必达打的是企业之间的商业战争，而他的对手打的却是国家之间的资本战争。坂本信雄后来在书中写道，直到现在，我都没有觉得这是一场经营失败，我至今仍然怀疑，也感到不服。他的不服并非毫无道理。尔必达破产后，坂本信雄并没有选择退休，他先后加入中国的紫光集团和声维序技术，继续参与内存产业的相关工作。他说，这可能是他人生中最后一份工作。2024年2月，这位日本半导体教父因病去世。某种意义上，他把希望带到了中国。现在，中国的长兴科技正在以国家资本为后盾，试图打破这个寡头格局。这一次会不一样吗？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是浪浪，我们下期见。